入我这支账号的第600场，打黄忠的第195场。那目前胜率是刚好60，所以如果第600场的话，刚好60，600乘以0.6，所以我赢了360场，那也输了240场，也蛮夸张的。我胜率60%已经停了1个礼拜了。我记得我是上礼拜几啊？上礼拜4、上礼拜5的时候，胜率突破60，然后就打了1个礼拜，结果胜率还在60，让我有点小小的失落。好，那这边队友的部分是刘备跟蔡文姬。好，那对面的部分是诸葛亮、张角跟关羽。好，那感觉这边我们的刘备是个新手，感觉啦。好，那这边蔡文姬一个问号的招，好丢，好这边金人应该是没问题。好，这边被打，好这边追着蔡文姬，所以手杀是我们的。好，那这边跟着看一下对方上路是，如果对方上路是诸葛亮，其实我不想对到诸葛亮，因为诸葛亮是颇难打的。好，那这边就直接下路去对关羽，可是他们关羽没有出来。好，那我这边网络有点一看又来了。好荡啊，难过超级荡的。好，那这边上路3个上去了。好，这边好，我要丢招关羽出来送头那我们刘备也送头了，结果我要吃急速，我双杀上去，我要去哪里？这个神操作这边扎！我被追了好烦哦！这个网络真是让我我都囧了。好，算了，就跟着大家在这边吃饼好了。好，这边关羽可以开个大我要开大啦！好，死了太冲了好烦哦！有看到我神操作了天哪！超冲的这个网络好，起码还是回家了整个就是崩溃到一个极致我的天会不会我的600场就因为我的网络你看要去撞墙了，天哪，这个网络好烦哦！你看，好，拜托我的网络，天哪，好火大哦！先把雷公水出来好了。好，这边目前可以在下路自己背一下。好，那个刘备应该要死了。天哪，我在干嘛？又要去撞墙了。好，回去。好烦啊！天啊，到底在干嘛？一整个就是囧好，我上6了。这个网络天哪！要绕跑了，该跑了。我要死了。天哪，这个网络决定我要，天哪！这里好，决定了，我要把那个关掉，因为我现在在上传影片，或许是因为这样，所以
我的对，决定来先取消好了，不然他吃我网路啊。好，继续。啊，又要重跑了，好烦哦！我这样会不会开自动，然后冲出去送头啊？妈的，觉得我真的应该开出去送个头了。好，好，比较顺。这边的话，想出破魔，然后等下再出嗜血装。好，这边投诉的话是目前是平手的。好，那这个是关羽。关羽应该也是网络不好吧？哇，他跳下来了！哇，他开着大、啊，我也是醉了啦。那是直接送头了。哈哈，哈哈哈。哦，这个关羽。好，那蔡文姬现在，文姬现在被追着打，你们要去救他吗？看起来是要啦。哦，好痛哦！希望诸葛亮不要开大。诸葛亮一开大，我就死了。好，诸葛亮没有开大。好，那我们把嗜血装出去。哦，那个是谁呀？追着我们文姬这样打。好，应该是诸葛亮。诸葛亮有急速。好，那这边是个上8。好，攻击，进攻。这边先把塔推掉。好，队友在提醒我敌人消失了。那这边把这一波兵推掉，那就回去 gank 一下队友。这边3秒先把他们这个吃掉。哦，这样我可以上10好开心哦！啊，这个关羽，关羽直接走掉，他又开大了。问号。好，这个关羽也是一个神技术。哦，诸葛亮开大了，好疼啊！这个诸葛亮应该打不赢我吧？但是保险起见还是不要冲好了，不然等下就死掉。哎呀，先把我的小怪吃掉。下路的线已经被我推到蛮后面了，所以是不用紧张。那这边的话就先把我的也打掉。啊，还有大空掉了。保险起见，先不要那么冲好了。对线对到诸葛亮的话，我只要血不是到很满，我就不会想要去追，不然他怕死掉。好，那我们的金元被抢走了。先回来，有没有金元可以吃？为什么？看诸葛亮开大，不过诸葛亮的大还蛮痒的。好，那这边上路刘备应该是送头，那这边一样下路农兵。哇，诸葛亮拆塔也蛮快的啊。好，那这边准备开大。好，这边先抓掉诸葛亮。那这边他们对面关羽也死了。这边是因为觉得张角麻烦，这边直接开个大，趁现在把他们塔拆掉。诸葛亮开大，哎呀，我应该要先吃兵的。这边要先把兵农掉。哦，诸葛亮、关羽。哎呦，好，这边。为什么我的队友都走掉了？好难过哦，我被队友抛弃了。
被队友抛弃了，好难过。好，我们刘备应该要被追了。刘备开始大带着小兵去推塔。好，那这边看一下文姬的动作哦。刘备被3抓啊，没意外应该是死了啦。哦，文姬下去帮忙了。那这样的话应该可以反打一波诶。结果蔡文姬让他跑掉了。好，没关系，那就这样死了。好，那这边就是看上路是谁。好，关羽在远一点的地方可以 poke 他。关羽又开大了。我们的塔被拆掉了，好难过哦。本来想说可以单吃他的，但看起来是不行。好吧，我被剪头了。好吧，没关系，一人换一个头嘛。感觉对面没有什么团战意识害我好无奈哦。好，他开极速绕跑了。好，没关系，那就请允许我吃你们的兵。诸葛亮的大真的好痒，可是他有出啊。呀，好，那文姬坚持哦，文姬撤了。把这边把兵线推掉，看一下可不可以在会战前先上，先把庄出完。哦，可以耶，开心哦。这样我的3庄都好了，那这边先追个诸葛亮。赢嘞！打得这么保守也赢。好，那我的第600场是一个胜利。好，拿到一个副甲的称号，5杀24助攻。那给各位看一下哈，这边600场，胜率刚好61，好开心哦，好开心哦，太开心了。黄忠195，然后胜率93，开心。好，那就先这样喽。